完的信息。能不能跟我们聊一下，就是当你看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啊，值得要演小小这个角色的时候，您当时的感受是什么？那时候看剧本的时候，觉得我很喜欢这个故事，然后我也就觉得怎么突然就接到这么特别的角色。然后因为我那时候跟导演跟编制去聊一聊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他们好像对我都很有信心，所以我就决定可以尝试一下。那导演有跟你说过他为什么会对你感到好奇，会想找你来试试这个角色吗？他是看到美国女孩，才会找我。Bye.